现在退房间，我来拿。拿什么？身份证知道他姐姐吗？他明天要去中国，去他姐姐那里。本来我想跟着去的，但是他没有同意。现在是早上7点半，我现在在这个车站，昨天晚上就在车站休息的。这个我身后这个地方是车站旅馆，等会8点半的车回乌德。早上下大雾了，早上温度也还是比较低的，可能只有10来度，8、9度的样子。看，好大的雾！今天继续跟北北一起回家啊，回乌德，回家旅程继续开启。这个小鸽子怎么了？怎么在这里不走了？也不怕人的，是养的还是野生的？这个雾太大了哦，我估计今天车子又要晚点。哎，这边晚点太正常，这雾看好大，开出去我估计在山里看都看不见。我们刚刚吃晚饭啊，现在退房间出发了。我来拿。拿什么？身份证知道他姐姐吗？哦，喊一下。我们一会就是坐这个中巴车啊，到乌德看一看，是不是像我们以前90几年那个中巴车，就坐这个车子，都在等着上车，还没开门。北北在前面，在这里，我们就是坐着这种中巴车，以前90几年还是特别多的。有几个位置。我们到了八家村拿一下东西啊，我很多衣服啊、鞋子都在八家村，然后开着老罗的车来找老罗，老罗在山上放火呢，烧他自己家的山。等会老罗送我们去乌德，今天晚上要在乌德休息晚上，计划可能有变，可能会晚上再跟大家详细说一下。我的天，这一片山都在放火。他们老挝这边就是这样的，因为它没有平原的地，它只有山地。那山地那个草啊、树啊特别多，他们只能用最原始的方法烧山，把这些杂草啊给它烧干净，然后才可以种植。我们到了乌德，到这个朋友这里来吃这个猪脚饭，他这里也有炒菜，新开了没多久。看这招牌，小杨开的，他这里弄一些卤菜呀，还有一些炒菜呀，挺好的，口味挺好的。目前是乌德这个街上最好的口味。带着老罗的一家人，老罗他老婆和他小女儿一起吃个饭。看我们老乡这个店不大，好像是5000块钱一年吧，30个的平方。所以说在这边做生意成本很低的，做小生意成本很低。不像国内那么高，所以感兴趣的可以过来看看转转，旅游考察考察。刚刚把北北送到他舅妈这里来了啊，他的2个舅妈在这个乌德，今天晚上他住到他们舅妈家里。大家不要瞎扯啊，我们才认识2、3天，哪有那么快的节奏啊，对吧？总得有个过程嘛。他住在舅妈呢，我刚刚吃完饭把他送回来了。他明天要去中国，去他姐姐那里，我就在乌德去不了。本来我想跟着去的。但是他没有同意，因为才认识2、3天不熟嘛，还不了解嘛，所以要有个了解的过程，还能保持联系。明天早上要起来送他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啊。早上到这个北北的舅妈这里接他，送他去车站，借了个摩托车呢骑的送他过去。我跟他说了不相信，我说单身女孩不能去中国，他不相信，不相信今天让他去碰碰壁，碰碰壁有可能就回来了。他也是特别想去他姐姐家玩，因为他早就计划好。这是我们在蒙塞碰见的，也是刚好他在那边办那个签证的手续嘛，刚好一起回来。一起回来以后，他就一直电话着想去嘛。我跟他讲了这个原因，他不相信嘛。然后今天让他去试试碰碰壁，就知道了。这一小孩开始读书了，早上不怕冷嘞。刚刚把北北送到这个车站，看一下你这个车站，这就是车站，我的个天！还有这个班车是乌德
到那个江城了，有直达的班车，早上8点钟，跟大家说一下。但是这里到关口大概1个多小时，关口过去到江城有半个多小时，总共大概2个小时左右。北北在打电话，待会给他买点吃的。这个班车走了，拜拜，拜拜。刚刚把北北送上车了，车子已经出发了，已经走了啊，出发江城的。他是早上8点钟的，对呀，太早了，也没买东西，偷偷的给他放了一点现金在包里，让他在路上买吃的买喝的。我要是给他转账的话，他不会要的。他的性格，我接触几天还是知道的。然后看他今天运气好不好吧，能不能过关吧。如果能过的话更好，不能过我就过去接他。哎，他的事情暂时告一段落。今天呢，等会继续我们这个事业上面的事情啊。本来有几个地方，有几个门面，这边有几个粉丝朋友在这边做生意的，知道有一些地方还可以，回头去看一看，了解了解。还有一个场地也要去看一看，真了解。待会后面会拍视频的啊，大家关注视频就知道了。